610第4课长辈新烟堂沙蒙诚实的樵夫和仙女我妈张手洗给去了从前在一条江河的岸边新烟预报时对吧人住着一位贫穷的樵夫佢宁得心中内米菜给起约吧人他每天都以贩卖木材来维持生计宁时新雀被告诉有一天在砍树的时候佢搭着腿去拿了撒把人他的斧头掉进了水中空心叫他却内无心被告他伤心欲绝正在哭泣的时候去沙漠时提了佩巴人有一位水仙女来到那里可让凯瑞前内起月你为了什么而哭泣呢借干之难我了如此询问着佢捏大热去拿了撒怂些许他回答我的斧头掉进了水中沙漠提去拿内西尔起大热时可以用内那位仙女从水中拿来了一把金斧头迪可让起大热热汤写起本了问道这是你的斧头吗提你马热借许他回答那不是我的杨女起大热时可以用内给恰起本了接着又拿来一把银斧头然后问他话提杨马热借许他回答那也不是我的他妈嫁给大热宁巴时可以内给恰起个最后拿来一把旧的铁斧头然后询问他的时候佢提你热他回答那是我的这先去求努了对我妈切本了唱不了许本的灯因为如此不贪婪他人的财物而且诚实回答的缘故沙漠提兔哈江烟波穷得那位仙女内心感到十分欢喜沙漠以新烟提啦仙女便送给那位樵夫
쓸 기다제탕, 누이 기다제, 자 기다제, 송가 나와제。金斧头、银斧头以及铁斧头，一共3把斧头。6 生词。场沟，场沟，诚实、正直的。新坑，新恩，樵夫。沙漠，仙女、天女。江处，江河。玉波，穷人。拧嘚嘚，每天。新，木柴。粽把，葱瓦。贩卖。米菜根，维持生计。锯把，砍。大 J， 斧头。撒把，撒把，掉落。sem kyo， 伤心、难过。踏却，非常、极为。无形，正在哭泣。gap， 时候。配把，来到。凯瑞前内，为了什么？干基囊，询问。许把，许瓦，请求，报告。黄金，金子。用，拿来，带来。约，银子。给恰奇，给恰吉。问话。他妈，最后。Jack， 铁。宁巴，旧的。嫌，他人。财务。对暗切，对暗切。贪婪。卡瑞拉登，基于，因为。took， 心意。捏波，欢喜的。琼瓦，囧瓦，产生。松嘎，三者。当瓦，给予。